啊，扣错了，我跟你讲，扣错了，要扣在另外一个钩子上。对，另外一个钩子如果动的话才会拉紧。对对对对对，很好。好，跟你大家看看。你们两个住很远啊？那不会很远吗？对啊。哪一间学校？群艺啊。哦。怎么那么厉害，念研究所？那应该真的要很喜欢读书才行呢。应该没有。应该没有。还是不知道，哎，还是无所事事，只好读书。我不知道哎，他那时候就是很多资深吧。好吧。我不知道哎。对啊。他以为他傻傻的。嗯，我这个手机它会自动备份到 iCloud 上面，嗯，然后它上去之后你要再下来就很难，然后我想要去把它关掉自动上传，可是我怕关掉的话它会把之前的东西都弄掉，所以我不敢，我不知道会不会啊，但是它有显示一个文字类似好像是会删除什么的，所以你感觉没它这个东西，对，我就不敢，对，他这个已经第三次，快第三次了。我之前好几次都这样，就是放久，然后自动上传上去，然后要再回来很难回来，因为他 iCloud 好像要开电脑拉资料才能下来，不可以直接从手机上去，所以很麻烦。OK， 好。